现在继续讲，起诉的烦恼是什么意思？继续看参文，第三十六页，第五行，有福谋得，四穷五十一难，是以今日非人七六错一切处矣。下面列出这个七个数目，说出个数量来求参会。从无量劫以来，在这个三界六道轮回中，或者因其中的烦恼错一个数量，也是无量无边错一切处，所以不是七六，七六啊，第二法本太讲的表方啊，如下：七六就是第一见六，第二修六，第三行六，第四学六，第五行春六，第六数六，第七念六。两个七六，六前面讲三六的时间已经讲过了，就是一个比喻，比方讲话比喻啦，我那我啊装东西个不听啊，一个有比碰有坏有空有空，该底部装个水流质就会流出了，装不起啦。众生心地上有烦恼，就流落三界。不得解脱，所以不是六，六就是烦恼意思。有了七种烦恼，就不错种种春样，所以不是七六。第一见六，第二修六，就是见十分也重复了，重复的时候才七多，只是数目是某中央变通的内容中央。见六就是见分，修六。就是十分，十分呢、也按照修分。要慢慢按照修分呢，因为那个三界内十分八十一品，而修行努力进修，这样能够断除的烦恼，不必见分，真除过顿时断除。十分比较难断，经过一个、三个都是一个，要断除三界。九天这个八十一品的烦该十分烦恼啊，必定要努力进修才能够断除，所以不是修分，要断除的方法成修分要烦恼的本体成十分，这两种啊都是属于后面五种烦恼错误的本体，所以不是六字体七六子中体一体呢，为后面五种的体，所以不是六子体。后面五种的烦恼会升起了个错念，原因就是因为有见十分，如果没见十分，后面五种都没有。第三见六，见六见，从六见门头对色尘、对上尘乃至对法尘，这个六是神起作用。就会起贪嗔，起烦恼，错念，所以常常都是逆后跳六重，六重就是比那个六根呐，像一根木六杂重的重要，逆后变下那个意识心眼意嘛，就在六重上啊跳来跳去，所以六根所生的烦恼，一念六根对六尘生一个烦恼，起错念，该就不是根了，从根门。流出烦恼，错落催压，或者紧流。你详细去研究就可以知道，所有的催压，唔系从六根去错的吗？灵验健康六九波十摄引六九波讲得非常清楚，就是有众生六根对六尘神气所作的催压那么都是从六根门跳出，因此为之紧流。提起恶流。因为接触这个恶的环境、恶的人物，
所以就会去出昂呀，所谓春梅长黑，因此为之恶了。哪类恶法呢？下面解释讲：一恶有，一恶事，一恶法，由此所生起的烦恼，那就为之恶了。勤春恶有，家里我们常常那个做坏事的人中哈，老啊。拖车土匪中哈，久而久之你就被同化。那你要不要跟人去坐车做土匪？你老赌徒中哈，纵然你莫学赌，但是你看到久了，不以修于神心，久而久之，终要你也要去赌啊。乃至一切一切的罪孽，只要你上老爷的恶有接准，你就会跟人去做。一旦老恶有接准，凑成习惯了，那你要跳出那个恶有的圈子就困难了。所以许多也从在那个恶有的圈子之中出去了，等到后来后悔，想要洗手，不会做呢，不会做错业的，或者做好事做好人呢，可是啊，不容易跳出来。其实啊，在恶有的圈子里面呢、啊，在帮派圈子里面，你基本上就跳不出来。不容许你啊，唔去跟佢坐船呀。假如你系唔跟佢坐船呀，那佢就要伤害你嘅生命，有生命危险。所以从呢种情形，一旦你一去二出来就困难了啊。比如行错路嘅人啊，行入呢个啊旁门外头嘅所在去，一旦进入外头，二出来也是非常困难啊。一旦进入外头的门哈，那你进外头哈，也想爱犯下鬼阵，也会发生许多困难。所以因此之故，以恶有也会出尽多春呀。啊，这就是以恶有所生的烦恼。可能以恶事做恶的事情，像后面譬如中间的参门上有讲十六恶的你，比如讲吧，做杀生的事呀。啊，做赌博的罪孽啊，种种啊，做两条恶的事情啊，那你家庭上或者是你的环境上都是两种恶事的所在啊，那你本身也不吃人，你也不会做罪孽，所以恶事也不会做罪孽，做恶的事情你去做到，或者众人没做，你失控在那个地方，久而久之你也会天天做，所以做罪孽做恶。你老恶有情春，像呀，你不是那个跑五子四重要，比如我卖五那个蔬菜，五市场哈，你虽然没事没卖五，可是你一批五市场哈，这个提到久，损失到久，等于从五市场哈出来呀、啊，满身五香，满身都是五香，你们相信你可以去试试看。你一批五市场哈，提一段时间，等到你出来。你批到是那个三号都是五香，啊，也就是显示讲嘛，你接触恶有啊，接触恶事都会错到罪孽，所以就是以恶事错的烦恼，身体的烦恼所错的罪孽。恶法，这就是邪魔外头种种的邪术、幻术，种种的恶的方法，来教导你。那你跟以后的种种恶法，那你自然而然你就会去错恶事。比如讲学邪法啊，学坏事啊，学害人的邪法，学伤害众生的邪法，那你学会了以后，多多少少你都会去做这个啊恶法的邪术，去伤害众生，所以不是以恶法所生的烦恼，该不是恶了。听众，勤春了，一个勤春了啊，就是你常常接触的东西。因此去贪错啊，执错不善，由此一个生烦恼，增长一个错业的基因。常常勤春的什么个东西呢？是你常所用的西施、衣服、饮食、房产、医药，有了西施所生起的烦恼，以衣服、饮食、房产。一样，你看西洋事情所生起的烦恼，啊，比如讲，
其实呢，希望事情用蛮不嫌烦恼呢，那是吃家吃早烦恼，用蛮讲吃早烦恼，比如讲衣服作个衫，家里讲你作个衫吼，如何作如何，一天如何擦比那个粗了个身体，寒天如何作唔会寒，唔会受寒受冻，如何作得少，按你就做得，按你唔会去烦恼，唔会有麻烦。那现代人。社会人注重流行，尤其五星哦，今年流行嘛个样子哦，大家又追逐个流行，又来做个欣赏。但是今年早一年、零零过天年又流行，培养样式的又换过一样，年年都做衣服奴才，年年都做个万新衣啊，甚至现在社会个奇形怪样、乱七八糟嘛个样式都有啊，嘛个露背装露啊，前后都露，甚至索性是莫穿衣服。啊，那个情形都不出现。那么呀，就是众生对于那个衣服啊，通脑筋想办法啊，个迟早烦恼，我总要个衫，我总要来火个料子。哦，一出门就让人比料子，你看啊，挨着个衫比伢个料子，哦，挨着还好，伢还好，你个一差几多钱？嗯，挨着一差哦，那是个人原因，哎，咋个真没价值的？你滴么？挨着两三么？一差100块呢，他区别太强烈了。挨着个衫一差哦，也还不会一差100块呢，你个么个10块钱个布，然后挨比嘛个，迟早烦恼。100块找到去有用的呢，啊、哦，还不是杂比那个身体作手进去，那买个100块、1000块的衣服，2、3、几次饭，做得还不是重要，不过是作手进去。那么你对这两个衣服，身体迟早烦恼，做衣服奴才，哦，一贪食两贪食，一想过一想，啊，日日都按照反想多弄就么弄这条衣服，迟早麻烦，到底怎么样来做哪一点好呢？力量好嘛，嘿，冇嘛去好，又放改良，力量半夜下改良，半夜下抢半三个时间啦，又办了一周边啦，嘛个头路都唔是做，啊，世间人做衣服奴才，往往有两种情形，本来出家人清好，出家人，啊，从初出家一直到长老到往生，佢都是一样上，那么以前嘅都是粗棒，粗棒不一样嘅没水上，现在冇按那个啥呢，大体都是。比较穿咖啡色啦，非常糊的，非常灰色，啊那个啥，那就不是变颜色啦，不是追逐每年的流行啊，出感觉没流行变，哎、啊，年年也是衣服没么个流行的方式，你不相信？你看出感觉年年这个样式都是重要，对啊那个啥，所以不是追逐那个流行变，那种衣服的流行变只有菜单人才会有，不过出感觉也半米种模样，么个模样呢？比料子。他买一个布料还好，你两辆床上带几多钱？哦，一辆床上几多钱？几多万？该也是模样，不发生那个模样。所以常常啊，哎，我讲两句钱啊，也一多麻烦。一般谈钱的人许多年轻发心，哦，哇、啊，法师讲钱啊，很辛苦哦，我冇嘛个经验来做三工啊，挨就做三奴才。人做来唔对，就说讲啊，按起嫌，按又嫌唔好，唔对，我嫌来布料唔好，冇法做下好嘅。啊，一拆400元，怕唔好，一拆100元嘅咁嘿，如果找多家做麻烦，所以冇办法，你拿来就接受，拿来就接受，好啦，那我就摆到冇来去啦。啊，按那个出家上面，送给人冇人爱，啊，啥俾人做唔得，出家人嘛，现在个出家人太多，都是一重就，啊嗰两个三吼，出家人个三嘛。床单睇啲差唔多，本来是大家都作得，他唔过矮又矮又细，所以矮嘅衫作得嘅人也并不多，所以银子只过送也不容易送出去，矮就找多两种麻烦，所以后来就讲最后就冇做好了，不会拿来，不会拿来还有办法，可以把不会送出去，不会可以送，任何人都用得上，啊，所以比较还有办法，所以矮出来会顺便讲大家冇做衫布矮了，哦，矮嘅呢个衫奴才矮可是受唔了了。哎、嗯，也就是因衣服生起个烦恼，我就找到两种烦恼。人送衫送那太多，送唔得出去，所以我要找到有机会用，我就轻松。啊，只要去找得出，我就轻松。啊，否则的时间哈，我就变成三奴才。这就是第一，衣服青春衣服有是生起个烦恼。第二，因为青春衣服所生起个烦恼，
哦，平常有个爱生啊，受事情，实际上是最太师，每日三餐，你中间吃五样又是两餐，每日多吃饭，因为吃饭人一个烦恼就多了，啊，尤其那个饭头时点错时真辛苦，一日三餐，每日要通脑筋，阿拉煮麦个菜，下煮唔到阿麦个菜哟，煮饭的人又通脑筋了，又在个想了。哎，那就要做麦个菜呢？啊，要问种菜的师傅啊，到底其实麦个菜可以咋？哦，我来做麦个菜，那要选几多样？我来批下麦个，我让我来煮，通心劳人，麻烦透了，食材太麻烦。像从前个丛林的罗汉菜最好，太白菜，然后那雪房菜，莫干预麦个东西全部都倒做一锅煮煮起来，就一碗，哎，所以过堂吃饭就一碗菜，一碗饭。莫好讲，我本人摆到满足，啊，所以嘅上面向菜摆一道啊，咸超一道，就爱常常上多菜多咸，啊，菜多咸多，菜一道咸超多。家庭入嘅作坊要十样八样菜，麻烦啦，嘅快嗬，就经常讲，我哋阿邻大咪过好呐，我对面上过好，我面前嘅过好，一隔壁嘅过好，左好右好，啊，一中间过好。多的那个筷子唔要心耐的吼，犹豫不决，唔会确定，找到钱多麻烦，因为是引起个麻烦也相当多啦。所以现在人啊，通过人想尽个办法来变那个食谱，食谱啊，把个煮出来、做出来个样式，拿来用彩色个照片照起来，做书做起来个哦，一个食谱，也有那么个名堂，也有那么个名堂，弄弄就千多名堂，所以结果呢，为了这个饮食啊，为了饮食做饮食的奴才，日夜就忙碌。这就是由青春饮食、谈着饮食所生一个烦恼。第三，由青春放下生一个烦恼，有房屋，有刹车，食材可以简单啦、啊，唔会独意，唔会生一条，有门和关系了，有重复和关，安尼就做得啦。所以我以前就有按你的想法，你没有房屋啊，只是有本来的安身基础啊，一天不会说我生一天不会说露天寒天啊，有我杂壁的跟啊风寒，不会是之痛苦，不会受寒受冻，有一个房屋可住就可以住的了。现在人家贴金刚屋里已经是挺不错了啊，本来过年都是带毛缝毛缝啊，食材就是草缝，就是毛缝啊。后来个毛缝久了就变成瓦缝，瓦缝现在就变成贴近空库的缝啊。基本上说贴近空库的那个缝不缝啦，反正都是老缝啦。所以现代人的享受比起古人差太远了。头摆个人戴个真是就是毛缝啊。那多了春天人中原打毛缝啊，也是干归瓦缝，现在都是贴健康裤的，穿好啦，该没穿好了嘛？啊，就赶紧就提，街里行啊，街行有那个带衣料吼，该棉床就我跌下来，跌到个热料个人来上海度去啊，那个情形。我用不用那个情形呢？因为这个所谓料布啊，就是几几数的加的点点啦。这个棉床就都冇撞黑啦，就按你标啊点点的，一坐啊，一个棉床就都跌下来，个料下人就会跌到的。就带出去了，也就出家人的必要的表面一样都有啊，都有按你的借条啊。现在的贴健康裤连着你穿点啦，这都没拿下来的。那么从这样的情况就可以理解讲，现在人的防晒已经穿好了，穿上数穿好，可是按你又想着贴健康裤的我按你想着底部要装饰，要装潢。好点白纸哦，有一样的菩提炭哦，那这种名字我不晓得讲了，讲不出来啊。实在我看到个提炭我就烦恼，那像我这些东西点到去用个啥呢？说不得清。所以我从台中连山逛街呢，我遇见了黄色那边，里头都是菩提炭呢。啊，我看到个提炭我就不欢喜，心肝就感觉到不快乐。因为呢，吃饭的请注意呢。唔多饭粒跌落去哦，染唔得气，染起来又湿唔得，饿咗又流晒，哈，真难受诶！所以我起头唔敢讲，我多了 Q 人吼，
就讲啊，一个房间一整理吧，二粉刷过吧，哦，刚好个摆上，个地毯全部拿出去了，没嘞，啊，要抹出来不行啊，我抹，抹来了，抹来了，啊，一摆就讲嘞，啊，看到个地毯啊，我就抹个擦，个东西湿嘞，东西一点都给扬起来湿唔得，啊，唔方便，哎，最后就个地毯就搬了，就是弄啥个窗下里头个光头啊，弄啥个清好清香，刷清香哦，啊，刷过一个七八半点都给扬起来是的。挺简单的事情，所以现在啊，俺们有个地毯拿出来，哈，那轻快了，轻爽快。然后把唔多示范也可以看，哈马虎的位啊，缝隙啊，唔多好，翻上电脑机，室内东西电脑机，养起了又是，依然是的，用了呢，唔会养多六十。其他个弄啥个梯板啊，轻轻，速度轻轻，床子路陀路轻轻，室内东西电脑机唔会养六十，拿起就是的。所以，世间人往往喜欢那个装潢都用啊好看，该都是多余的。该都是因为房沙生意的烦恼，不但如此呢，那个装潢都太多，他的装潢都是比较容易生火的东西，所以你看春天的火灾生意的原因，多数因为底部的装潢是木料啊、布料啊、塑胶啊，一些东西越烧火不得了了，不可收拾，发生那种事情。所以如果你去摸安尼去装潢啊，都比较哈唔会惹火。所以呢，就是有房沙神奇的烦恼，也不错到种种春样。其实，医药，比如讲人呐，有神则苦神，有那个身体就免不了有不神病，我有苦恼。那么有神病的时候就免不了用药的，那用药的吼也就真麻烦的事情，多提唔提按那种药的上是合得多，上医的偏好。所以有人呐、啊，身体多偏。现在的药的可合法，虽然清方片药人药片高呢，清方片哦，我曾看过一位长老，他身体多偏，真辛苦嘞，差不多啊，一点钟又是一样药的，一点钟又是一样药的，佮出门是一只药腿太麻古只宽的嘞，啊，佮做宽的时间，长时都宽的时间，哦，你还冇个时间哦，又是用那个药的哦，等下又冇个时间哦，又是用那个药的哦。你都按嘛，就说个是药的供应嘞，个以药为嗯啊，就老药的来冲下个身法，你都没办法离开，真辛苦嘞，是太辛苦。一旦有病，从前人是中药啊，都是看药罐的，现在人来看药腿的，药腿的，不是用药罐来去煎鸡仔，可是给把那个一点的药盐呢，一罐做一罐做一罐啊。看起一出门个药罐呢吼，个药胎吼，底部都个药的吼，软十罐，假十样，啊，一那一两点钟是嘛个，那你又是嘛个，麻烦透了，那就是因为医药造的烦恼，啊，很多个在药胎就会起烦恼了，啊，所以因此如果因为医药，也不是人生起烦恼，也贫穷啊，就是贫穷自己身边的，没资源。讲跟自己身边的东西，衣服、饮食、房产、医药，一下的东西讲跟身边，往往不是人生一烦恼。家庭讲你能够守住地久，一头烦恼就唔会生气，受了真多麻烦，可以解决。譬如食物了，俩就是前面柳树上所讲的柳树啊，因为在那个。枯树老树不枯不老树的三种树当中引起种种的烦恼，所以有主树以生之烦恼就是接触种种应该所受种种的物品，因此而生起种种烦恼，该就是树了有树生起的烦恼。提起念了念心念，心中生起种种邪念，青春恶有啊，有种种的邪念、邪思、邪思维、邪术，也是对个不正确的东西，喜好了一套，那就是属于啊念了，有邪念升起的烦恼，错种种罪念，该不是念了。你还就是所谓吃了，忽然吃了错一切罪，忽然因为有了七种烦恼，任何一种都会使人错种种罪念。啊，不过俩七种啊，油豆也前面讲过的啦，但是油豆是也属于俩七六种那么一种的啊，老前面没中央的，它非常说法没中央的。那么批下批来，比较没讲过呀，又多讲一点啊。过来继续讲，
非人其事错意且出矣，其事比方有些啊，就是第一贪，第二嗔，第三爱，第四慢，第五无明，第六见，第七疑。因缘是五力是五吞噬，因缘是十事，不过一般五力是合并起了啊，五力是那个合并起了，而且个贪又开出一个爱，啊，爱呀、啊、是从贪开出来的，啊，贪方开出一个爱，五力是合并起了见，所以成为安乐七事。那么安乐事呢，是七事的意思。一次的意思，比如我爱四年怎么个？四年怎么个？啊，你啊去种烦恼是种烦恼，等于四年呐、啊，啊，去迷惘，去烦恼，烦就是烦恼，错种种催呀。呀，个其实是不是等烦恼哈？我四年个精神、身体、精神、心神呐、啊，我去流转三界之中，错种种催呀。啊，错种种催呀。由此轮转三界，唔得解脱，所以不是死，就是你那个烦恼死的人错出一样，由此唔得解脱，所以不是死。后面还有十四，啊，八十八四、九十八四，也都是同样的意义，只是个四是同样，只是数目是啊，还下不同听听。分言八道所以切罪，道颠倒，反复受身。各有四种颠倒，合并起来叫做八道。啊，比方有些啊，叫做凡受八道，凡夫受受身，三个人讲，凡夫四种颠倒，无上皆上，以苦为乐，无我皆我，不强皆强，也就是凡夫四种颠倒。本来这个身体是无常的，无常的意义前面讲到了，啊，念念什么？所以大家都以起波心无常中为来，可是众神啊、人呐、啊，谈出了个身体色彩啊，色与白色都唔多哦。但是这个计划啊，做以前年的事物啊，该就是无常计上，众神都因为讲用九心啊，发了很多精神去想去做，结果呢啊，等到无常一来呢，无福而在呢啊，完全就没办法和他成就个目的。所以个就是众神啊，无常皆常，本来无常的身体、无常的外境去探测，由此发生烦恼，这个无常皆常的颠倒，以苦为乐，世间人所谓乐都是苦，让我从别人讲下听啊，一个所谓乐啊，只是暂时的，所以乐去必生啊，快乐像早阳样的，等到早到苦到出现，那就痛苦了，早过的那张痛苦，所以乐去必就生。痛苦了呢，就闭上了。所以以苦为乐是众生的颠倒。无我给我，平常说哦，两个个，两个身体两个，一个东西两个，我所有啊，按那个正常。实在那个是两个呢？两个身体体水火风四态五蕴加合成的，哪一个两个？等到呼吸一停，四态归元啊，你还不可得，模样是两个。所以讲无我，却偏偏执着有我，对无我皆我，要被凡夫的颠倒第三种，不强皆强，一个世间本来就是不清净的，可是执着认为是清净，不强皆强的意义，前面讲三十六不等都一一都讲过了，现在重要。你要是凡夫是一种颠倒，受身人呐、啊，很多四苦啊，受身人争夺这个偏执涅槃。基础有这个法则，认定讲这个世间是无常，是苦，是无我，是不强，是两种的严重的执着。那其唔敌真到佛国的泰盘一盘啊，有上落五强四德，所以对于上落五强佛国的四德是颠倒，认为讲个像世间啊无常不强等等，所以就是受身的四种颠倒。所以讲以泰一盘就是佛国的究竟一盘。啊，上落五强四种的功德，你前面也讲过了。啊，由此去解脱。啊，上佛国的上，仅认为是无上，是非上；佛国的究竟安乐，仅认为非乐。啊，佛的八次差我，仅认为无我；佛的究竟清净，仅认为不净。所以对于世间执着的无上无我，啊，不净，
亚中个国家嘛，一直很保持的，所以个就是为着法治。虽然我只破除了，但也个法治仍然存在。而由此呢，西里亚中个爱错执错，那么唔肯放下，唔肯受太深苦法，所以啊，就是受生的四种颠倒合并起来，凡夫四道、受生四道合并起来，就是为着八道。非人为了八种颠倒错种种碎呀。所以讲，非人八道错一切罪，尤其阿哩凡夫对凡夫四道容易生起错罪的事情，受生四道阿哩还冇多个见解啊，未必就会错罪呀。只是这个法书上行啊，有说明讲啊，我执有处，法执也有处。凡夫四道由我执起，受生四道由法执起。一个意思只是表达讲话，我执法执都要处。并唔系讲话，挨啲凡夫啊，对呢个受生死道会生起乜嘅呢个罪业啊？主要就是以凡夫死道错业啊。唔过要破我执，当然也要破法执，将人救因一旁。所以就是非人八道错一切罪，非人八教错一切罪，八种教呢？教无微不强的意思，八教呀，八教啊。现在我在表方下两种，上面一种的八教是根据地很多方是个神意术，所以他们神意术方给的八教就是上面的第一张图，不敬佛，不敬法，不敬神，不好父母，不敬师长，不济贫穷，不看病人，不怜学生，这不是八教，本来就是八福田啊，那是反转了个反面法。有了八种事情都是不好的，都是恶的，所以为教养是这个身体教养不清净，所以是八教。比如说对佛法生三宝不恭敬啊，为不恭敬的原因就是对三宝没信心，前面所说的啊，对佛对法对神的疑心有疑，所以不信又没信心，由此啊是身体教养而错出罪业。对自己的神神父母不孝顺，不孝父母当然会错五业罪，有罪业。对自己的师长不恭敬，不恭敬师长啊，事敬师长，出事敬师长，莫恭敬心啊，五业师长也不错罪业，罪过也是心态，也是第五。第六，有贫穷人啊，你应当要行布施行，要修六土，行菩萨道，发心去救济贫穷。但是你不肯去济贫穷，救济贫穷，不济贫穷也是一种的不应该的事情，所以为止不济贫穷也不引起罪孽，那么为止叫。其实不看骗人，如果路上遇到骗人啊，应当的发心嘛，就要按到一个有人看顾的所在，或者包括一个家庭的人物，那么免之嘛，不给多受苦。那么或者有人有骗。要发心去看看安慰，应当做个事情，都是世间的常理。那没做到不看骗人，是身体教养，所以不是教。第八，不怜学生，因为普通一般社会，唔理佛法的人，往往都是对于学生啊、学徒的众生，唔会去怜悯佢。所以主牛结啊，做到再善，本人啊，用用强势，原因就是无怜悯心，所以啊，就会错罪孽，也会是不教。也是根据水参神意术啊，地涵大师的讲法，那其实看这个意义呢，是去从那个八福田翻过来而成为八教。不过法书方啊，在那个高僧法书方，那么有一种八教，叫做八种教。这个八种教就是叫做八妄想，有了八妄想，成为八种教位，也是有一种意义也极其合情理，也是出现那个太子图论等其他的太深论点，事实也有所到，不过有很多八妄想。因为主教那个参的五太国师，他当时所讲的八教啊，到底不在黑菜的两种之中，只哪一种？以外的看法，是八妄想的八种教比较有可能。因为上面的八教啊，那是地涵太师从八福田中翻过来的，在名相上啊，请不到那个名字。所以如果是当时他所列的八教
可能就是一点个白妄想，有点白种妄想，我抽种种水呢啊，因为俩都是抽一切水嘛，要抽水光，所以这个白妄想就是白种叫，可能就是指点白种也不一定，所以我就顺便呢、拿了的列出来做参考。要白妄想体就是痴心妄想啊，这是讲妄执精神等法各有痴心，执创讲嘛，欲见欲成等等诸法，都各个有几个实体实性，这就是执着法执啊，与诸法都有痴心，所以就是痴心妄想。听有了查片妄想，妄执实等有可见有可对等的啊，有见有对，有可见有对等，这就是讲执创的个查片相。世间的差别相，我比如说一切说法都可以相对，老眼睛相对啊，都可以看得到，有可见，眼睛看得到，你已经可以听上等等，都可以立地，所以有种种的千差万别的差别相，也就是听一种妄想。听什么念书妄想，妄见我的人的五蕴之法，就是色受想行识啊，两系外界身体，业是接起两个身体，你比如讲两系外界生起我执，这就是业受妄想。过来提示我妄想，以五蕴中妄见有我。上面所讲的五蕴色受想行识，从来执着两系外界，又是执着两个我相，这就是我妄想。第五，我所妄想，因为有我就有我所有。所以以五蕴法妄结为我所，就是我所有的。哦，这五蕴身心我所有的，外面的物品是我所有的，所以由我必定是我所有。第六，念妄想，妄分别可爱见，喜念不同。分别可爱的境界，哦，这清楚我需要啊，喜欢，那么就念念不会停止，一直呢喜欢下去。哦，爱出来的物品，这就是念妄想。不念妄想是提起妄分别可真因，不喜人念。对那个真悟的境界不欢喜的，你就想去杀你。希望分别，那个人不喜欢，我厌恶，我真悟，我要丢他，我要杀你。这就是不念妄想。两种都是分别心，有真就有爱，有爱就有真，也就是众生的轮回生死的经验。念不念妄想为提拔，以念不念经为离分别。念不念经就是种种经，也不是亲爱的，也不是亲真悟的，种种经就是念不念妄想。对于这种念不念妄想经呢，为离分别，不合理的分别啊，比如说啊，这没什么意义啊，没得没得啊，这是种种的希望分别，也会有所错造和错罪呢。所以这八种妄想呢，也按照八种教，八种教位，所以参不能说我们八教也有可能就是指了八种妄想，就是八种教位也不一定。不过当时解释是艺术的地行的法师可能没去注意到，那么用这个八福田反转来做八教，脱离中央和同了，比较容易明白啊。也就是分明八教错一切罪，分明八苦错一切罪，八苦大家都知啦。啊，生老病死四种，爱撇离厌憎非求不得五蕴之身，这就是后面四种合璧了，就是为之八苦。因为众生做到那个八种苦恼，也会受种种摧压。不过把那个八苦详细分别起来，生苦受生出世的时间，自家都还唔提起，干哪会去受摧压呢？不过自家个情处会受摧压。比如生人的一出世啊，那么家庭上父母生欢喜，欲亲来庆祝啊，那么就是容易杀生啊，错罪孽，就是生苦为错的罪孽，他唔系自家错，欲亲间属错。不过欲亲错，因为你是让那个出世的人也在负担了，所谓生苦啊，由此为错罪孽。落苦，穷生之时的穷人会落，落呢？有种种苦恼，而种种苦恼也会因此而出罪孽，以果受因呐。中间有偏苦，偏苦也会出罪孽。前面讲已药脱离中央了。有生必有死，无常来的死苦，死那个出罪孽呢？但是临死的时候痛恶孽，也
也不会出水呀。死了以后社会人一般人六亲也不会推给出水呀。比如说吧，杀生啊，那个伤害怎么样？那么由此啊，来体验并且该都是死亡者增加痛苦，所以死也不会出水呀，死苦。爱别离，恩爱分别，因此发生那个出水这个事情也有啦。啊，厌憎非福更多啦，对人家想要加以伤害啊，这就是厌憎非福所起的罪孽。求不得苦，求不到，就会出罪孽。啊，尤其现在的善意啊，因为善意是落善的，求不得啦，落善的。又是落善以后啊，就是发生政治、人家、斗大种种的问题，这也就是由求不得苦所起的罪孽。啊，五问之身。啊，平常写作阴阳的阴是五阴，它的阴是木头阴，木头阴，五阴杂归的意思。五阴之生苦，所以我平常习惯性呢，把个五阴嘛拿来托做五运，做行运，托五运比较容易明白。阴该风意，运即气意，有了五法即气意了，所以众生即将有摩托种种出现啊。五运之生苦。托人的话是清楚的解释，简单明白。比如说我的健康苦，前面其中往往是在不健康的情况发生。五运之身就是往前期苦都没了，但是五运之身那就是健康的时间哦，早就给啊，有次就会出水娘，所以为什么五运之身苦等于健康的苦恼？因为健康早就给，有次就会去出水娘，也有啊按那个事实。也就是因为白苦。初吹呢，苦的当天不会初吹，只是在这个八种情形之中会初吹，也是若果的因，讲起这个果的情形，它的因影响啊会初吹呢，所以是非因八苦初一切吹，八苦本来不会初吹，正在苦的时间，那有一初吹呢，那只是有一个神路偏西等等的事情啊，会引起初样的事情。为初一吹呀，所以不是非因白苦初一切吹。上面就是列出那个七数老板数合并起了，合并起了做一团啊。下面是总结上文，意思的烦恼无量无边，恼乱六托一切众生，今日烦怒皆是忏悔。总合上面七数八数的烦恼啊，总结上文的求忏悔，意思。是上文所讲的七数的七六七四啊，八数的八多八九八苦，七数这两种，八数三种。个有意思，等一下等于其他七数八数磨练出来的烦恼名相增多增多，用一个等式来归管。一条烦恼，有时就会身体健康，错种种催念，所错的催念嘛，无数量无边际。莫无量无边，用数目是算不出来啊。有时两个催念呢，恼乱六托一切众生啊。求忏悔人自家本身也会出催念，去使六托众生恼乱啊。六托众生也同样有两个催念，也会有两个烦恼出催念，也会自家互相恼乱，乃至于六托众生互相恼乱啊，出种种催念，所以是恼乱六托一切众生。因为一下就催呢，过去多生多劫以来，可能做了先多啦。今日有福气得到人生，又得到文化，谈到佛法，那来今日向佛法神传播，恳切自身返路啊，把那个上面的催呢意义返路出来，求而忏悔，改心忏悔，统统返路出来，求而忏悔啊。就是讲话，无论七数八数之中，所有的烦恼的名称，在个身体上有点种种烦恼，那么过去必定也成身体现行，出了许多的罪孽啊，或者已经受报的，或者还没有受报，将来可能会受报的。那么因此呢，现在啊，在十方三宝面前，自身恳切求而忏悔，希望能够消除以上种种的罪孽。多了为七数八数合并的一团，都和光体。下面是九数乃至八八烦恼，我中国广东人民有没有多多一团乐啊？多多一团乐啊，根本也就广东人民为止。下面九数以下的文字啊，就留下次讲。大家记好，要讲合法，讲那个三昧水忏，
从个人后初学讲到基本的十九，就讲到两位，一个烦恼中讲到八数讲台。